要看到江爷爷每次收到粉丝们的信，都会将信读给福宝听时，我才明白，江爷爷对养育福宝除了专业的知识水平以外，给福宝提供的更多的是感情照顾以及情绪价值。 푸바오에게도 읽어주는 경우도 있는데 푸바오가 물론 이해는 못하지만 要知道，照顾野生大熊猫和照顾动物园里的大熊猫是不同的。在野外的大熊猫，因为大自然环境的丰富性，或许一整天下来都不会无聊，经常会被有趣的事物吸引注意力，所以人类只要不打扰它们，对它们来说就是安逸且幸福的。而对于在动物园里面的大熊猫，因为场地的限制以及园区设施的单调性，或许对它们而言，除了吃饱以外，更需要人类去理解它们的情绪、内心的烦躁与不安，这些都是需要时刻去关注的。例如福宝一家每天下班回来，爷爷们会懂得他们在外面营业一天的疲惫，当回家后，爷爷们便会给他们按摩背部，为其放松。这是平时福宝一家除了吃小零食以外最喜欢的环节。而情感的交流对圈养的动物而言，或许更能让其一天的疲惫可以得到缓解。宋爷爷会因为福宝的出生，考虑到当爸爸的乐宝却看不到，宋爷爷便将电视机搬到园区里，播放福宝出生时的样子，给乐宝分享这一喜悦，还会给瑞宝、辉宝介绍他们的大姐姐福宝。宋爷爷身披印有福宝的小毯子，给瑞宝和辉宝进行介绍。而在爱宝怀孕和生产时，爷爷们也不单是给爱宝准备营养品，爷爷们会设身处地替爱宝着想，会在爱宝吃东西时伸手帮忙扶着怀里的熊猫幼崽，让爱宝放轻松慢慢吃。而这些种种行为也让爱宝对奶爸们的信任达到了100%，几乎到了只要奶爸想拿走自己的孩子，随时都可以拿的情况。这些微不足道的小事儿，本都是饲养员职责以外的事情，可做可不做，但就是因为江爷爷和宋爷爷做了这些看似平时普通的小事，直到这些小事慢慢积攒，变成了最后对福宝一家无微不至的照顾，这也就换来了福宝一家对爷爷们全心全意的信任。而对于粉丝们送给福宝的信件，江爷爷表示都有好好收藏，同时也相信福宝以后的生活会更加幸福。没有江爷爷在的日子里，宋爷爷像是个在家带娃的留守孤寡老人，闲居无聊。好在2个孙女都很乖巧活泼，这让宋老人的生活才不显得那般乏味。每天送熊上学，到点接熊放学的工作也都成了宋爷爷一个人的事情。不过对于福宝的离开，已经过去3天了，宋爷爷的状态也不再像第1天那般憔悴，整个人看上去都要碎了一样。而现在的宋爷爷想必只想把自己最好的状态带给瑞宝、辉宝，因为这样才是对福宝最大的爱。因为只有将福宝在韩国的家人们照顾好，福宝在国内才不会担心。而这对宋爷爷来说，也是弥补自己心里空缺的一种方式。而这2天里，因为宋爷爷自己一个人忙不过来，便没让姐妹俩在园区吃饭。园区空间太大，姐妹俩跑了，宋爷爷一个人收拾不了。当时宋爷爷第一次尝试自己给姐妹俩喂奶时，场面就很混乱。瑞宝不知道是从哪个泥坑里刚爬出来，看到盆盆奶后就埋头狂炫。等瑞宝吃了一半时，辉宝这里才赶了过来，姐妹俩刚才一定是去挖煤了，干了当年福宝没干完的工程。一会儿，宋爷爷看瑞宝吃完了，想给瑞宝拿走。瑞宝眼看自己的盆盆奶没了，就打算蹭一口辉宝的。宋爷爷眼看不妙，想用空盆阻止瑞宝，而辉宝看到后，以为又来了新盆盆奶，立马探头想去蹭一口，场面极度混乱。瑞宝用力过猛，奶盆都差点掉下去，好在宋爷爷一顿操作，终于给姐妹俩控制住了。虽然盆盆奶早已喝完，但是姐妹俩仍对奶盆依依不舍，抱着奶盆舔来舔去。而宋爷爷这时拿来手机支架，给姐妹记录了一下这搞笑的一幕。最后，宋爷爷在给瑞宝擦身子时，瑞宝的奶盆还是被挤下去了。宋爷爷这顿操作，窗外的姨姨看了都替爷爷觉得手忙脚乱。而在房间吃饭，不管姐妹俩怎么跑，爷爷只要最后给奶盆拿走就可以了，顺便还可以让爱宝帮忙带一下。江爷爷不在，姐妹俩吃奶时似乎就很调皮，盆盆奶吃的满地都是，时不时还会抬头看看镜头。而因为江爷爷不在，辉宝趁宋爷爷忙得晕头转向时，也终于抢到了姐姐的盆盆奶。这一口奶，辉宝可惦记了太久了。以前江爷爷在时，总是被爷爷打断偷奶吃的行为，自己一抬头，爷爷就会挡着自己，要么就护住姐姐的盆盆奶。辉宝的所有小心思都能被爷爷看穿。福宝早上出门，发现外面下雪了，内心激动的直接在门口打起了滚儿，之后便开始了各种花样打滚儿。玩着玩着，福宝突然不动了。开始江爷爷以为是他玩累了，谁知当他离开那个地方后，那里多了2坨大便。之后雪越下越大，但是鹅毛般的大雪依旧抚平不了福宝躁动的内心。爬到树顶，原来只是为了蹭个屁股，挠个痒。真不愧是福宝，总是出其不意的整点花活。从树上爬下来后，又非要给江爷爷展示个道理。
之后又在江爷爷堆的雪堆这儿打起了鼓，左蹭右蹭，在雪堆里渐渐的迷失了自己，逐渐开始忘我。一会儿在雪地里跑酷，一会儿又爬到了树顶，看得江爷爷心一颤一颤的，生怕他摔下来。完事再吃点冰竹叶解解渴。一言不合又和竹子打了起来。而此时的爱宝和乐宝就一直在默默地吃着竹子，毕竟女大不由娘，管不了索性就直接不管了。不一会儿，爱宝也解锁了雪天新场地，看得江爷爷也眼馋了起来。江爷爷偷偷给自己整了个滑梯，也体验了一下下雪的快乐。今天是乐宝相亲的日子，因为不久前饲养员在对乐宝做检查时，发现他的性激素比去年增长了12倍，已经到了情窦初开的年纪，所以今天饲养员特意给乐宝安排了相亲。乐宝这时正心大的躺在树上呼呼大睡，而在旁边的爱宝看到乐宝后，一时变得娇羞起来。这时饲养员觉得时机成熟了，便将乐宝和爱宝放在了一起，但结果却没有饲养员想的那般乐观。将乐宝和爱宝放在一起后，非但没有促进他们的关系，而且俩熊猫还打了一架。饲养员解释，这是他们感知对方的一个阶段，所以并不会影响他们的感情。果然，当乐宝和爱宝再次见面时，乐宝没有了之前的暴躁，而是变得娇羞起来，四处寻找着爱宝，就连爱宝留下的气味也让他开始着迷。之后，乐宝也给爱宝留下了自己真挚的感情，他用自己的气味为爱宝写了一封情书。这时，饲养员把乐宝带了出去，将爱宝放了进来。爱宝刚进门就闻到了自己家里有了奇怪的味道。爱宝觉得自己被戏弄了，到处发泄自己的情绪，周围的花花草草也都跟着遭了殃，最后生气的直接离开了这里。这时的饲养员也对自己安排的这次相亲感到汗颜。炎热的夏天，饲养员正在为爱宝和乐宝准备着夏日3件套。首先是爱宝的刨冰，第一层是爱宝喜欢吃的水果和小零食，第二层撒满了细腻如雪般的冰沙，最后再来一个鲜嫩的竹笋封底。这样一份爱宝专属刨冰便完成了。饲养员刚制作完成，爱宝便闻声赶来。爱宝看着眼前精美的刨冰，先吃了个竹笋开了开胃，之后便对着刨冰大快朵颐。刨冰吃完，爱宝连托盘也没有放过，冰制托盘放在身上降温，再合适不过了。而旁边的乐宝已经急不可待了。这时，饲养员搬来了给乐宝准备的鲜嫩竹子冰棒，超大个冰柱条，让乐宝爱不释手，忍不住的想先来一口。一口冰，一口竹子，就连掉在地下的也不想放过。吃的过程中还能顺便给自己身上降个温。美味的冰棒和刨冰吃完后，来到了饲养员为他们准备的最后一个环节，冰制的地板加上清凉的洗澡水，美滋滋的洗完澡后，再来个餐后小零食，开启一个美美的下午觉，又是充实的一天。福宝出生后，爱宝每天都操碎了心，生怕他出一点意外，走哪都要跟着他。爱宝喘口气的功夫，福宝就又爬到树上了。爱宝急忙跑过去把他劝下来。劝下来后的福宝明显不服气，甚至还打了爱宝一巴掌。这下爱宝火就上来了，拉过他来就是一顿胖揍，最后气得回房间了。饲养员看到爱宝受了委屈，急忙跑来安慰，给他投喂小零食。这时福宝又灰溜溜的跟了上来，想要跟爱宝抢吃的。正在气头上的爱宝一把就将福宝推开了，这下又变成福宝难过了。饲养员这时又开始担心福宝，又跑来跟福宝玩。谁成想跟球比起来，福宝更喜欢饲养员的大腿，抱住就不想松开了。饲养员用球刚给他吸引走，他转头又给饲养员抱住了。最后饲养员见他这么喜欢抱，索性直接给他抱在了树上，又担心他会掉下来，贴心的帮他把手固定好。就在饲养员转身离开的功夫，这小家伙手一松，挂在了树上。碰巧这一幕被爱宝看见了，一个眼神吓得福宝又灰溜溜的爬回了树上。哪知从这之后他便学会了爬树，为此饲养员还给他准备了一个特别的礼物。饲养员把福宝喜欢的那双靴子塞满了新嫩的竹子，然后灌满了净化水，最后放在冰箱冻上1个晚上便完成了。饲养员拿着精心制作的福宝专属大腿来到福宝的身边，刚开始福宝还很抗拒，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但慢慢的发现是真香，抱着他的大腿爱不释手，一刻也不想与其分离，又是舔又是蹭，渐渐的抱着他睡着了。爱宝和乐宝正在接受离开中国前往韩国前的检查，这时的爱宝和乐宝还不知道自己马上就要去往一个陌生的地方，不过他们可以放心，因为在那边有2个非常爱他们的爷爷。接受完检查后，他们将要搭乘专车前往机场，然后坐私人飞机飞往韩国。而此时江爷爷的心情不亚于爱宝和乐宝，一直在担心爱宝在运输过程中的情况。为此江爷爷还提前在中国待了2个月来熟悉他们。
经过2400公里的飞行，此时的爱宝和乐宝已经成功抵达韩国。乐宝此时正对陌生的环境感到好奇，而爱宝正在呼呼大睡。路上的爱宝和乐宝在韩国正享受着贵宾般的待遇，有专门的车队为其开道，确保安全抵达动物园。好在爱宝和乐宝抵达后没有产生水土不服的现象，而是很快的适应了新的环境。乐宝喜欢爬树，每天不是在高高的树上，就是在爬树的路上，而爱宝则像个小公主一般安静的晒着太阳。时光飞逝，已经过去了7年，爱宝和乐宝都有了自己的宝宝福宝，一个又爱吃又爱睡还邋里邋遢的小女孩。这不，在给她称体重时又给拉到秤上了，然后踩着沾满尿的脚开启了新的一天。江爷爷时常提醒她自己是小女孩，要有一个女孩的样子，要像自己的妈妈爱宝一样，既干净又可爱。不过仔细想想，可能是乐宝的基因太强大，毕竟乐宝年轻的时候就是爱爬树又爱随的大小便，甚至到现在也没改掉这个毛病。